1月22号晚，杨子在网上晒出一家三口为爸爸庆生的照片，并调皮配文自夸：“爸比生日快乐！真羡慕我爸，有这么乖巧又懂事，又聪明又美丽，有才华又淑女，有身材好的女儿呀！”照片里，杨子的爸妈看上去显得很年轻，而一家三口也只有杨子最调皮活泼，与父母的严肃形成了鲜明的反差。而最后一张童年照里，杨子还特地 P 出了一张表情包，简直不要太调皮太可爱呀！芒果拉新闻为孝顺的杨子点赞报道。